12月25日。耶穌基督，你是世界的光，凡跟從你的必得生命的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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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以賽亞書63章7至9節：我要照耶和華一切所賜給我們的，並他憑憐憫與豐盛的慈愛所賜給以色列家的大恩，述說他的慈愛和美德。他說：他們誠然是我的百姓，未行虛假的子民，這樣他就作了他們的救主。他們在一切苦難當中，他也同受苦難，並且他面前的使者拯救他們。他以慈愛和憐憫救贖他們，在古時的日子時常抱他們，背他們。默想主題：受苦的主。經文提到，當我們在一切苦難當中，主也與我們同受苦難。多少時候，我哋詢問主，你究竟在哪兒？多少時候，我哋希望上帝介入解決面前嘅苦難，但我哋嘅主係受苦嘅主，苦難嘅原因有許多，上帝卻喺苦難中親自與我哋同受苦難。
今日默想結束嘅時候，讓我哋再一次安頓自己，就剛才默想中所思所想與主所談及嘅一切。此刻上主呼喚你嘅名字，問你要什麼，你會點樣回應呢？將呢個回應配以你對主嘅稱呼，成為一個簡短嘅禱詞。吸氣，呼喚你對主嘅稱呼；呼氣，呼出你嘅回應。如果你冇特別想起任何嘅禱詞，可以參考以下顯示嘅內容，慢慢順住呼吸，重複輕聲誦念你嘅禱詞，直到你聽到提示嘅鐘聲。